多读经，多听经，我们才真正体会到西方之路，晓得阿弥陀佛是怎样建造极乐世界，它不是凭空想象的，它是参观了遍法界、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，去人之长，舍人之短，所有一切不善他都不要，所有一切长好处地方他都采取，这样建造的极乐世界。所以极乐世界建成了超越一切诸佛刹土，道理在此地。愿文里面所说一切不善的，都是许许多多诸佛刹土里面有的。他看到了如何来修补，如何来帮助这些苦难的人，心起大愿，这是阿弥陀佛无尽的慈悲也。我们看下面一段，呈现法师曰：“呜呼，悲哉！不见地狱恶鬼之苦果，不见父母师长之受报，厌离心缓了。”这个厌离，厌离六道轮回这个心呢，缓慢了，报谢师代。报是报恩的，对父母的恩，报恩的，谢是感谢，这个念头就怠慢了。古人讲，怠慢往生啊。祸灾难阻，就是这个原因，所以他才下堕，堕落了，堕落到三途了。那反过来，如果我们有天眼看到地狱魔鬼的苦果，看到自己父母师长的受报，我们学佛的心态就完全不一样了。故妄喜又曰：“上求下化之要，厌苦报得之道。”其为在天眼照视者，这话说得很好啊！上求佛道，下化众生，最重要的是厌娑婆世界的苦，特别是六道。如何报父母师长之恩，那就在求愿往生。真正念佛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你是真正报父母恩，也报了师长恩。为什么？父母师长无论在哪一道，跟你缘深，当然你头一个去照顾他。
啊，在西方极乐世界，这个天眼跟阿弥陀佛一样，啊，能够见到不是一世两世啊，啊，百世千世万世不是的，无量劫前的父母所长，你通通看到了。啊，那么这些人，我们晓得，有的成佛了，有的成菩萨了，有的还在三途六道。啊，我们现在佛门的一句话说，有缘众生，啊，有缘众生太多太多了。